在地企业 TOP 烘焙坊为捷安乡公所送来了防疫暖流，带来了店的招牌面包来慰问清洁队的清消防疫人员。乡长游淑珍很感谢来自民间的无限关怀，除了强调乡公所会加强防疫工作，也呼吁乡亲们自己也要坚守防疫措施。这段期间呢，不要聚会，不要出门游玩，大家一起来度过疫情难关。看到防疫期间清洁队员每天都很辛劳，许多民间企业社团也展现了温暖关怀，捐赠各项物资到清洁队部，有人送防疫面罩、消毒酒精，也有人送面包、餐盒、送名产，还有慰问金，让清洁队员们倍感温馨。这段时间感谢所有的企业给我们辛苦基层的清洁队员这么多的鼓励，也给捷安乡公所这么多正向的一个认同。我们相信坚守防疫是我们重要的工作，也谢谢我们 TOP 之外，昨天圣安宫主委也特别呢带来了100瓶的酒精给捷安乡公所。我相信爱不断，我们的努力会更成长，我们对乡亲的守护一定会更圆满。在这里呢，谢谢我们企业的爱以外，也要再一次呼吁我们的乡亲戴好口罩，不要啪啪照，暂时不串门，也不找朋友，用视讯、用电话来展现我们的情谊是不会断的。在这里，我们只有自主性的管理，管好自己，我们才会健康。捷安乡长游淑珍表示，清洁队不仅肩负着防疫清消重责，平常还要做环保垃圾回收、防治登革热喷药、排水清沟、路树障碍排除等等，每一项任务都很辛苦。感谢来自民间的慰问，让队员们可以感受到社会的温暖。而面对疫情，游淑珍强调乡公所会严阵以待，尽力守护乡亲的健康安全。不过游淑珍也呼吁民众自己也要坚守防疫措施，除了戴口罩、勤洗手，这段期间更不要出门找朋友聚会，大家一起守住，撑过这段艰困的抗疫期间。戒旅会捷安乡报道。